金采摘回来后，先摆上半天，15个小时静置不动。你如果去动，就变有发酵了，不一样。三峡有名的碧螺春是不发酵的绿茶，从独特茶树种清新干种上头摘下的嫩芽，绿得发亮。1心2叶中白毫特别显眼，这率先决定了茶的品质和价位。没有那个细毛就比较粗啊，有这个细毛就比较嫩，比较细。三峡海拔300公尺的丘陵地，特别适合清新干种的种植。和康熙皇帝赐名的大陆碧螺春品种不同，入口回甘的滋味也不同，种起来也炒起来也不一样。这一天，李谋全和儿子同时到茶园抽检，家族的100年茶厂和210户茶农契作，占当地产量最大宗。父子俩要求茶农不准用农药，改用有机种植，进一步迈向无毒茶园认证之路。我们采用了不定时抽验，我们炒完之后最多检验4次。这是爱惜羽毛的做法。好茶要有好口碑行销，民国100年获选新北市伴手礼，就是品牌的魅力。知名咖啡连锁店里卖这里的碧螺春，李谋全更自豪，20年前就开始海外布局，从出口50斤到现在1年3万公斤。父子档齐心，让三峡的碧螺春逐步走向国际。我就是要把台湾最好的茶叶要推广到全世界。那儿子最重要，儿子一直跟着学了。对对。我看他亚拉也很乖哦，儿子很乖。机动要得。他很懂事，爸爸也是这样肯定他，对不对？在台湾绿茶版图占有绝对地位的茶行，在第4代接棒之后，更积极辅导茶农有机栽培，为好茶找更好的品质和滋味。亚拉也很乖哦，机动要得。亚拉也很乖哦，机动要得。